有好多姐妹催我吃螺蛳粉，这不就来了。然后我今天还买了个糖糕，这个糖糕好脆啊。里面就是糖馅儿的。好吃，好吃。这样想想，我确实也有好久没吃螺蛳粉了。好烫，好烫！我吃的是加辣加臭的版本，我觉得还蛮辣的。这个菜真的辣飞了。这滴眼泪是烫的。